哎呦，冷气好爽哦！好，现在呢，马上呢就有汽车的拆解秀了。这平均一天呢要拆几辆？一天的话大概是4台。阿吉你好，你好那你就是我今天的老师了。那等一下你就要教我怎么样操作。那我们要把车子砸烂是不是？夹那哦，这往上了。那个，你不转这边。哦，那个夹要那个卸载那边，那个过去那个慢慢来嘛。这个过去。那个会咬的很像是恐龙的嘴，有没有？哇，来了！哦，恐龙开嘴巴了。往下面夹下去，来转就。还没到，下来点。咬下去。没咬到。夹，然后拉上来。那个夹慢慢一点点，一点点会上来，那上来，那过去一点，这样。下来，慢慢下来。慢慢下来。哦。那我可以砸它吗？我可以夹它。好，我放开。慢慢的。慢，太大力了，太大力。慢慢的，太大力了。你的猎物已经被你推远了，拉近来一点。他到底在干嘛？夹它，好，夹，可以夹那个引擎盖那个。好。哇，呲牙咧嘴，哇！哦，好像在看灾难片的现场。哎，我没骗你，我全身汗呐，紧张啊！好爽！太专业了。他一直跟我说你夹他，打他。他把它拆撕开。他一直跟我讲说夹是这个意思啊。而且他们知道要撕哪里。那这样钣金一下子，好像那个开罐器啊。对啊，慢慢的一块一块撕掉。而且很脆，而且它很棒的是，它都不会去碰到旁边那个围墙，它一碰到就直接穿了。欧巴。